这个是我送给自己的中秋礼物，还是来自故宫的礼物哦，是个超级重工的凤冠立体冰箱贴，它是以明万历年间的点翠金龙凤冠为设计来源。我感觉这都不能叫冰箱贴了，简直就是一件艺术品。采用精致的浮雕工艺，使得金龙和翠凤相映生辉，流光溢彩。它还把点翠工艺还原的恰到好处，宝石和珍珠也特别闪耀，两只凤凰可动，栩栩如生。还没完，两边的薄鬓也暗藏玄机。哇塞，这也太酷了，极具观赏性和可玩性，再加上流苏吊坠做点缀，极显华贵与奢美。你看它很厚实一个，是锌合金的材质，相当重工了。4块磁铁吸力特别强，能稳稳吸在冰箱上。还送了2张故宫明信片，这个来自故宫的礼物，你喜欢吗？